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的多人小说剧《超级女婿》，作者绝人，领衔演播万阴空，制作人妙儿姐，后期林峰。第2288章。虽说自己确实有大意的原因在里面，但是韩三千也必须承认，这恶之饕餮的凶猛程度远超自己。恶之饕餮确实凶猛，说实话，我魔龙虽然纵横千里，但是对这玩意儿也必须忌惮3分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我的意思是，我对这玩意儿不够了解，所以不知道该如何才能够从这困境中走出去。问题是我也不了解啊，我也没被它吞进过肚子里啊。我只是听说过，这饕餮其实由混沌之气所化，其他的一无所知。混沌之气？莫非那些隐匿在空气之中的便是混沌之气？混沌之气是天地最原始的气息，所以极其强大，可生万物，也可吞噬万物。韩三千恍然地点点头，看来那些气息真的就是混沌之气，它们存在于饕餮肚子里，吞噬万物，将万物都化为混沌之气。而这混沌之气源源不断地供应着饕餮，所以这饕餮可吞天下，却从来不消化任何东西。哦，我明白了。这个解释理通了之后，韩三千明白自己的能量为什么在这肚子里不断流失，甚至韩三千可以想象，当自己体内的能量流光以后，自己将会面临什么，那便是身体也会被这混沌之气给融化。而此时啊，饕餮的身体之外，伏毛等人在关键时刻靠着林龙一飞冲天，及时的避免了受伤和丢掉性命。不过林龙受伤被痊愈，而且这次还带了不少人，仅是坚持不到片刻，便轰然落在了地上。但是好在这片刻林龙也飞出去不远，起码让伏莽一帮人暂时脱困。他妈的，这该死的狗地方，苏银夏怎么没找到，却找到了头上古凶兽出来？哎，你说咱们这是倒霉还是运气好呀？伏莽郁闷地骂了一句，折腾了那么久，没找到苏银夏也就算了，却碰上了这么一个倒霉玩意，要不是林龙反应够快，他们这帮人今天都得死在这里，而且非常透的那一种。但是就在伏莽刚吐槽完之后，那头饕餮吧唧吧唧嘴巴，却并未选择追击那些落荒而逃的人，反而心满意足地回过头。伏莽等人虽然隔得很远，但是方向却正是饕餮回过头以后的方向。一帮人顿时汗毛直立呀！伏莽剩下的吐槽硬是直接卡在了喉咙上。干，不是吧？盯上咱们了！伏莽连吞口水。他疯了吗？那边那么多人他不去追，盯着他们这一群人做毛线呢？不过盯上始终是被盯上，伏莽即便害怕也不得不拿起武器，颤抖着做好防御姿态。而此时饕餮前爪微弯，做出了冲锋姿态，饕餮巨大身躯猛然射出。当饕餮身形一动，巨大身躯甚至带动了周围的焦土，尘烟滚滚。伏莽身体顿时一僵，举起武器，眼睛一闭，感觉脚趾都抓紧了。一道难以描述的气味和风刮过，但是却未出现任何伤害。等伏莽再睁眼之时，别说饕餮是否攻击他们，那偌大的一片焦土，哪里还看得到饕餮的影子呀？那家伙呢？伏莽惊魂未定，四下寻找。弗里等人无奈地摇了摇头。刚才那恶之饕餮冲来之时，他和大部分人一样直接吓得闭眼等死，身体只是下意识做出了僵硬的防御状态。哪看得见这饕餮究竟是去了哪儿啊？这人过留声，雁过留毛，饕餮如此大的身躯，居然在顷刻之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江湖白晓生也是惊讶非常，对于这种情况，显然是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我看见了。在所有人都摇头表示没有看到的时候，此时一旁的施雨却开了口。你看见了？
福莽顿时紧张又急切地回过头望向施雨，和其他人一样，在饕餮朝着自己扑来的时候，施雨也很害怕，他的身体也下意识地摆出了僵硬的防御动作。可是他并没有闭眼，但也就因为没有闭眼，他看到了别人没有看到的东西。这飞到空中，不见了。一边说，福莽一边抬头望向天空，可是天空之中正常无比，并没有任何的异样。不是不见，而是……江湖白晓生突然想到了一种可能，接着他低头问施雨：他是不是跳到空中以后，脑袋先不见了，然后身体，最后尾巴？我的意思是从头到尾那样消失的，而不是整个身体一下不见了。江湖白晓生是长舒一口气，心中是惊讶难平。那不是消失，而是撕破虚空，空间跳跃。破虚空啊，空间跳跃。福莽眉头一皱。是。江湖白晓生点点头。那是一种极快的速度，能在空间之中穿梭和跳跃。他那么大个个子，行动却如此敏捷，那这是不是也太变态了一点？怪不得刚才三大家族那边好像有个高手也被他给吞了。一帮人面面相觑，正想着说些什么的时候，此时很远的沼泽森林那边，那是火光突起，喊杀声震天。先走一步的魔族义工二殿在魔北天等人的领导下并未离去，反而是在原先的沼泽森林当中重新设下埋伏。显然魔族之人本已经放弃的埋伏重新设起来，多少是因为这帮人间接害死了他们魔族不可多得的人才。三大家族被饕餮早就吓破胆子，仓皇逃窜之下根本就没有想过会有埋伏。即便是人多势众，可是面对气势凶猛准备充分的魔族，加之地形的影响，一时间方寸大乱，被杀得极为惨重。干得真他娘的漂亮。福莽这边顿时大笑不已，能有人替自己收拾药神阁和永生海域，报韩三千之仇，那福莽自然是心情极好。而此时在另外一头饕餮肚中，韩三千这一入座休息已有数十分钟。本集已唠完，下集接着唠。